哈喽，大家好，我是刘翔。新来的观众可以点一下订阅。最近公布了2份非常重要的财报，我们先来看这个 Google 的财报。其实财报的表现还是不错的，特别是这个利润的数字。收入增速这个季度是15%，一共是88.27个 billion，EPS 是2.12，同比的增速是37%。YouTube 的增速是12%，它搜索业务的增速是12%。Google 云的增速是35%，运营利润是增长了34%，净利润的增速也是34%，运营现金流是30.7个 billion， 这是同比持平的，运营利润率是32%，这也是很不错的表现。当然，市场最关心的还是它的 Google 云业务的表现了，这块的增速是35%，这是超出了分析师的预期的。它运营利润是19.5亿，同比的增长超过了600%，这也是远远超出了分析师的预期的。所以 Google 云的表现的确是非常不错的。然后公司还宣布了分红的计划，分红是每股0.2。在之后的电话会议上，公司的 CEO 表示，现在 Google 超过25%的新代码都是由 AI 来编写的， AI 还提升了用户的搜索的满意度。目前公司的重点是下一代的多模态 AI 模型，它让 AI 可以看见并且理解周围的物理世界。其实这个东西的推出是有些推迟了，在5月份的时候说它推出时间是今年的晚些时候，而这次说的是最快会在2025年推出。而这次的财报还显示，在3季度公司的资本支出并没有出现继续的激增，因为2季度的环比增长是10%的，而这个季度它反而是环比下降了1%。公司的说法也是现在要提升这个投资的效率。而最近也有个传言，就是说 Meta 已经停止了这个纯粹语言模型的训练了，而未来的重点也是这个多模态模型，就是让 AI 能够理解真实的物理世界。最近我还听说有一个医院的项目，它也是用了大量的 AI 的来生成内容，之后他发现这里面40%的内容其实都是 AI 在胡说八道的，而这个结果显然是让大家很不满意的。有人说这个只是 AI 的一种幻觉，但我个人的观点就是这个其实并不是幻觉，它本来就是基于这个概率统计来学人类的说话的，所以它的目标就是把这个话说得很像人类，但它对周围的真实的世界有很多的概念其实都是没有什么理解的，所以我觉得它这个胡说八道这个东西其实是很难避免的。这么总体看下来，我觉得 Google 的这个财报还是很不错的。这目前在 AI 领域它并不是领先的公司，但它好处是现在估值也是不高的，看它的市盈率 TTM 市盈率也就是24倍，市值是2万亿美金，所以我的计划就是继续持有。下一份财报来自于 AMD， 它这个季度的营收是同比增长了18%，一共是68.2亿美元，环比的增长是17%，毛利率在美国标准会计准则下是50%，去年同期是47%，非美标准下是54%。营业利润在美国通用会计准则下是7.24%，同比的增速是223%，非美标准下是17.2%，同比的增长是34%。而净利润的表现也是不错的，增长超过了150%，EPS 是0.47，同比的增长是161%。其实我们看这些数字，这个表现还是不错的，收入和利润都是保持了一个不错的增长，但我们看它盘后的股价却出现了一个不小的跌幅，而主要的原因还是因为这个估值了。我们看它的市盈率 TTM 市盈率是近200倍的，其实这个估值它就隐含了一个非常高的未来增长的预期了。这只要你的增长没有达到这种高预期的话，股价可能就会出现一个不小的跌幅。这研究股票的估值这永远是很重要的，并不是只要说业绩好股票就能够上涨的，因为短期股价的涨跌都是由这个预期差来决定的。而对于下个季度，公司预计收入是72至78亿美金，中间值就是75亿了，那同比的增长就是22%，这个22%的增长其实是不算差的，但它显然是没有达到市场的预期的，所以有人就认为这其实说明这个 AI 的需求已经是放缓了，但也有人认为这主要是因为供应链的问题。我个人猜测就是这里面可能的确有这个 AI 市场需求放缓的影响。比如最近就有一个传闻，他说现在这个 Meta 它已经停止了这种纯语言模型的训练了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大家对这个 AI 芯片的购买热情自然就会降温的。首席人工智能科学家、图灵奖得主杨立坤最近就说，目前的这种大语言模型缺乏了一些关键的能力，比如说持久的记忆、推理、规划和理解物理世界。他认为现在的大语言模型只是会说话而已，但其实并不聪明。这条路径它永远不会成为真正的 AGI 通用人工智能，因为它在本质上只是一种基于统计的模型，
却并不拥有真正的理解和推理能力。其实最近有很多的测试也说明了这个问题。比如让最新的大模型来做数学题的话，我们就会发现对很多的数学概念其实都是没有理解的，给人一种在拼凑答案的感觉。而之前股市的逻辑就是大家要拼这个算力的，要不停的堆芯片。现在这个方向可能会面临一定的质疑了，就是说你再怎么疯狂的堆芯片，这条路径也是不可能实现 AGI 的。简单说就是会说话，这个和智能并不是一回事儿。最后总结一下，从 Google 最新的财报来看，它的这个资本支出也出现了环比的下降的。公司也说未来投资更看重这个效率了。当然它的资本支出肯定就是投入 AI 方向的。而 AMD 的财报业绩展望也是不够理想，这很可能是因为大家对 AI 芯片的需求有了一定的放缓。而市场传闻也说 Meta 已经停止了这个对纯语言模型的训练了，加上这个 GPT-5 一直也出不来，这很多人都怀疑现在这个大语言模型已经遭遇了一个明显的瓶颈了。那这对美股来说显然就是一个很大的风险了，因为美股这一波的上涨核心的推动力就是这个 AI 了。这让我觉得这个大选的因素这也是必须考虑的，短期市场就是由资金推动的，执政党在大选之前肯定会拼命的推高股市的。用格雷厄姆的话来说，就是短期市场是一个投票机，但是长期却是一个称重机。最后再介绍一下我的投资课程，我目前一共做了4个课程，一个是关于股票的买点和卖点的，因为选好了股票之后，如何把握这个买点和卖点，这个也是很关键的，并不是说只要股票好就可以闭眼买入的。关于这个股票的买点和卖点，我觉得还是有很多的小窍门的。第二课程是关于这个期权的，对于散户来说，的确是一个很好的以小博大的工具，在合适的时候使用它，是可以极大的放大你的投资收益率的。第3个课程是关于股票的估值的，会发现很多股民的亏钱，主要是对这个估值没有概念，不知道一股票到底是贵的还是便宜的。第4个课程是关于这个选股的，因为这选股是一切的基础，如果选错股票的话，这所有的策略都是白搭了。我还做了一些合集，如果你买3门课程的话，这个合集的价格是可以打一个8折，如果买4门课程的话，价格会打7折。4门课加起来本来是140多美元，那这个合集的价格是只有99美元，所以还是非常划算的。我的课程的特点就是实战经验的总结，因为我觉得投资课程只有这个管用才是王道嘛，太理论的东西其实没有什么意义。除了这个投资课程之外，还有一个会员服务，主要是关于我的实盘账户的，我对这个账户的交易做一些分享，然后还会有一个会员社区，我也会及时分享一些最新的投资发现。兴趣的观众可以看视频下方说明区，或者可以用微信扫描这个二维码。好了，我们下回再见了，拜拜。